我们今天要来找彰化在地的鸡腿美食。网络评价有4.6颗星，那料是你每一口都吃得到的，好肥哦！哇！它完全没有那种很油，它有那种酱香味在里面，好好吃哦！不吃过的煎三明一定有，好好吃哦，真的好好吃哦！每周日晚上7点，请锁定26频道《未来综合台》，大胃王来了。